给老公说数到100就把奶茶给聋哑女孩，但智力有问题的她不知奶茶过期三天，对方还在喝奶茶时做了那种卑鄙的事。朋友听见这个秘密咒骂她是个禽兽，那整天干得下去啊？但张博毫不在意，甚至洋洋自得。而这件事只是因为教导主任在打扫厕所卫生时质问他为什么护理很干净。哦，证明给我看看。有多干净啊？有多干净告诉我啊，在玩嘛。不知从哪里听说到消息，教导主任和表妹偷情生出来个智障女儿，于是张博便把怒气转移到她身上。临近毕业，几人还在黑诊所碰见教导主任，看来那一杯奶茶确实害惨了女孩。难道这种低等优越性也会让人满足吗？张博以此威胁两个兄弟，也说出一个秘密，可没想到却触摸到对方最深处的阴暗。好，不过我现在要讲的事情你们绝对不可以讲出去。韩吉每次放学回家都会路过一处大桥，每次都会看到有个流浪汉窝在桥边。这天他突发好奇，买了些东西想做好事，但蹲下去后发现狗叫都没吵醒对方，内心深处竟闪过一个无比阴暗的想法。我突然发现我好像把他杀了，也不会有人知道。当欺负处于社会边缘的人代价为零，人性中被制约的恶便会肆无忌惮的爆发。他刚举起砖头，流浪汉意外睁开眼，韩吉被吓到，下意识的就猛地砸下去，一下又一下的发泄这种病态的快感。而跟他设想的结局一样，在他提心吊胆过了几个星期后，不仅没人抓他，报纸甚至都没有报道消息。谁会关注跟自己没有关系的价值群体？两人讲完秘密后，看向一旁的洪泉，跟他们的命运不同，这小子家庭学习都好，甚至高考结束后还考上了台北大学。他推了推眼镜，实在想不出来什么秘密，为了保住面子，只好讲老爹出轨的事。那天他无意看到跟小三肉麻的聊天记录，可对方听到这个消息只感觉想笑。靠呗，开玩笑，换一点你自己的好不好？要活成这样到什么时候？靠霸主，讲自己的啦，玄泉，我拿两条命跟你换呢。洪泉憋了半天，想到为了成绩偷过考卷，只是为了当上全校第一名维持面子。可两人学渣一枚，对这种事丝毫不关心。难道你就没有那种劲爆的秘密要说吗？你用骗的，骗我把最脏秘密给你换。我哪有骗啊？就说是你们太夸张好不好？你现在是谁啊？你打算弄我违背谁？虽然洪泉再三保证自己不会说出去，但在混混眼里任何事都要等价交换。刚才两人已经做过交易，所以他也要做。眼看自己随时坠落大楼，他拔腿就要回家，可两个兄弟拦在面前，气氛逐渐开始紧张。再想想他们曾经做的事，洪泉不由得打汗。想到这，他眼神锐利，似乎做了某种决定。我现在要说的事情一辈子都不能说出去。原来洪泉并不像表面看起来那么乖，因为他期末没有考好，怕被老爸骂，便把试卷全部偷走丢进垃圾桶烧了。但没想到垃圾桶烧的太大，引燃了教学楼，洪泉吓得赶紧逃跑，这件事也就成了秘密。对不起哦，只是因为我一个人考不好，就要害大家再重考一次。所以那个考卷烧了之后，还顺便烧掉一整排一楼跟二楼的教室，消防队还喷水喷到隔天中午。哎，这一手很溜哎。洪泉嘿嘿一笑，以为自己躲过一劫，可这两人认为他胆子小，根本不敢这么做，非要他发誓以确保真实性。我发誓啊，有什么不好发誓的？你们少看扁好不好？洪泉说完气轰轰地骂他们神经病，转过身快步走就要离开这里，但身后又传来两人不断逼问的声音。所以你发誓垃圾车跟一整排教室都是你为了烧烤件不小心烧掉的？我发誓啊。不到洪泉这才意识到他被两人套路，他担心这件事影响他以后的前途，只能冲上前抢夺录音笔，劝两人赶紧删掉。可对方丝毫不着急，还哈哈大笑骂他傻瓜，因为这件事的真正元凶就在眼前。他们当初烧毁试卷只是觉得好玩，洪泉还跟个小丑一样编造这么多信息。而更过分的是，两人用录音当要挟，把这桶油漆泼在混混身上就算扯皮。洪泉大脑空白，如同行尸走肉，漫步向前。殊不知两人已经举起相机，又准备玩弄他。因为嫉妒洪泉家境好，成绩又好，只能通过这种低端的方式发泄不满。不知道你们身边有没有这种恶心的朋友，他们以为洪泉胆子小，肯定不敢真的，毕竟这混混很有名头，他们都不敢惹。果然洪泉靠近混混被瞪了一眼就吓坏了，但下一秒他突然转过身就泼了过去，甚至还超额完成目标，给了一酒瓶。平白无故被小毛孩这么羞，混混指挥着手下就朝着三人追去，看样子今天不把他们打死都不会罢休。几人约定好分头逃跑，然后会合，关键时刻一点也没有好兄弟的态度，架不过对方人多势众，韩吉一不小心被抓。谁知作为老大张博看到也不管，带着洪泉就跑进一旁的小巷，钻进一辆出租车中，以为找到了避风港，殊不知这就是倒霉的开始。司机听到动静就要让他们下车，在争执中追击的混混听到动静朝这里来，
混混以为是捡水酒后的老婆，就没多管。但刚转过身，就听到吵闹声，便回头看，这才发现仇家就躲在车后座，便上前围堵。张博见状，立马钻到驾驶位一脚地板，本想没事找刺激，谁知道惹上混混头目，决定报警后立马找家长出面解决问题。谁知两人商量对策时，后座的谁老婆醒了，他觉得风一吹，下面微微凉，就用手一掏。不是，刚那个司机，看样子司机明显就是个惯犯。可现在谁老婆喝多了酒，怎么解释都不行，甚至要用法术把这两个王八蛋封。本想玩个帅的，这下拉了坨大的。正在吃饭的义父们实在是对不起，也不知道他们今天怎么这么倒霉，刚才在天台喝了酒，竟然就碰到查酒驾，无照驾驶和酒驾连在一起，要坐牢好几年。两人你说一句我说一句，最终决定逃跑。但挂上倒档正要离开，后面的女孩又醒了，趁洪泉没注意就摇下车窗大喊大叫。两人还想开车逃跑，但无疑是天方夜谭，很快就被巡逻的警察围追堵截逼停。戴上手铐的一瞬间，安全感果然爆棚。洪泉提议找警察去救韩姐，毕竟小混混手中还有枪。还是我们叫警察救他。你有没有听到啊？他没有枪啊。给我打了，不是要换换他小妈随便胡乱相信是不是啊？这白痴是不是啊？啊！你说胡乱什么意思？胡乱就是胡乱啊！妈的，怎么会相信这种事情啊？我有可能白痴吗？你要自己想想看看啊！韩吉他妈那个智障，有可能杀人吗？你觉得他有可能杀人吗？那戴脑！我怎么觉得你会大肚子什么？我怎么知道？我敢啊！你不是毕业了吗？韩吉实在太危险，洪泉刚才代入感太强，都没仔细想。这么一看，原来大家都是借酒劲吹牛逼的。他十分后悔参加今天晚上的行动，殊不知更让他后悔的事情还在后面。警车开的路根本不是回警察局的，一个转弯后，他们就来到混混的酒吧门口。原来这警察正好是个黑警，停车后直接把钥匙交给了混混。这下可好，三兄弟齐聚一堂，谁也没跑。环顾四周一看，这里站满了混混等待干部。店长看他们害怕，还特意开始介绍：杀人放火、强奸抢劫，能想到的他们都干过，可谓是用枪扫射一圈，没有一个死的冤的。不过店长先很客气地问了几个问题。你们有认识什么大哥吗？叫他来跟我讲。啊？啊？那我认识钱柜那边管停车场那个老汉，他打的电话，你知道他给我打电话给他。大哥不好意思，麻烦你稍等我们一下下，打电话给他。没有大哥，那有没有钱？被打成猪头的韩吉看了看身边的洪泉，店长说交了钱这件事不仅可以算，还能因此成为朋友，以后支持收费办事。但洪泉表示老爹知道肯定要打死他，所以摇了摇头什么也没说。看着这几个小孩子，店长不禁有些想笑。没大哥没钱，那就不是做坏事啊，是做错事。不错，认错。大哥，我们认错，以后不敢。你以后敢不敢？我看起来又很介意吗？店长瞬间脸上一阴，再也没有笑容，递过来一个盘子，一把刀，做出剁手的手势。韩吉被打了这么久，当然知道他们玩真的，于是便向内求助，说他们石头剪刀布。可老大张博却情绪激动，说都怪韩吉，如果不是你被抓，我们根本不会被抓。要剁手指也是你来，跟我们没关系。韩吉很讲义气，什么话也没多说，伸出手后选择小拇指，让张博动作快点，切得少一点，以后也不影响工作生活。看着痛苦的兄弟，张博吓坏了，但因为没切掉，立马上前补了一刀。本以为这样就能跟混混结账走，可扶着韩吉离开的时候又被拦住。混混们摘下手套，露出残缺的指节，几人这才意识到刚才没问切错了手指，被逼无奈只好坐回餐桌上重新开始。胆小鬼张博看向一旁的洪泉，说都是因为他去泼油漆才惹出这件事，今天晚上该留下手指的人一定是你。你怎么还是不知道？我他妈一整天都在跟你做那些不是了的事情，怎么强求什么一大堆事情，我都还没跟你算，你到底怎么真正上啊？洪泉完全被吓傻了，让张博来，承诺一定会找老爸打电话要钱，慢慢弥补。我拜托给你们钱，我慢慢给你们，我慢慢给你们，拜托。根本就都不说你不给钱，你就是这么有钱了不起？谁不帮你？是你他妈的，真的太自私。也许是被戳到痛处，洪泉竟然心一狠，看着自己的双手开始想剁哪一只。店长提议说不如就剁常用的那一只，省得以后不长记性还想做坏事。张博好兄弟立马把他的右手按在桌上，以免他后悔拿出刀就要剁。我做面子，我做面子，我做面子，我做面子。
和店长打个招呼后，张博操刀干活。看到这一幕，几人完全吓傻了，哇哇大叫。店长却感觉他们还算是有血性，很高兴，邀请他们坐下来一起吃个晚餐再走。不知道这种情况下谁还有心情坐下，但店长发现洪泉右手用筷子也很熟练，瞬间脸色大变，明显的不满意。在意识到被他耍了以后，掏出个罐子，这手指罐画面太美，我就不让衣服们看了。有没有给机会？有没有好好说？有没有跟你们讲？你们先是嘴骗敷衍，然后是欺骗，欺骗，敷衍，做坏人也是做人。看到店长自己的手也切骨，张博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站了出来，说他这个老大没有管好兄弟才这样，希望能用道歉的方式求情放过他。洪泉，你家里有钱，头脑又很聪明，安琪，你个性那么好，以后随便都可以交到一大群好朋友，但是我呢？本以为是替兄弟们求情，自愿留下手指，但没想到这货是求情不要剁他的手指。你敢！韩吉已经受够了这种花言巧语，冲上前和他在地面上扭打成一团。看到这一幕，洪泉似乎知道该怎么做。店长微微一笑，示意他举起刀冲向前。在一阵惨叫声后，张博也留下一根手指。危机解除的同时，也给他们上了一课。临走时，几人露出手指给混混们看，这成了他们毕业这些年中做坏事的代价。离开十天已经大量，可人生才刚刚开始。不得不说，人一定不能作恶，要走好每一步。毕竟没有人会像学校那样，就算你做了再坏的事情，也会一直宽恕你。